一个做汽车自媒体的，为什么要开一辆老车？这是我的宝马118i，是一辆后驱的两厢车。我自己是一个钢炮迷啊，所以这辆车真的是把我想要的东西全部都集到了一起，真的是一辆特别键盘值很高的车，我很喜欢。而且它也是一辆把所有给你的快乐和情绪价值都给到驾驶位的一辆车。前提是你要找到快乐的开关，很好找，就在这儿。在营造运动氛围这一块，我觉得宝马真的太会了。首先就是这个转向，运动版的方向机一圈左右都可以打满，所以这个就提供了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下限。其次就是这个响应性，因为这辆车的前后配重是50:50，所以前面的配重很合理。那它转向的这个响应就很优秀，我觉得应该算是使用橡胶衬套的车里面的最好的那一档。你方向稍微打一点，哎，它就有一点；稍微打一点就有一点。这个中心区的响应很舒服，它的这个手感，这种阻力又特别的真实，你就摁着一块橡皮泥在地上摩擦一样，你能感觉到转一点角度那个橡皮泥变形所带来的那种像橡皮筋一样的那种张力。宝马把这方面的这个感受真的做得太优秀了，很迷人，很玄妙，这是一种非常容易感受到的爽快。底盘还是用的前双球节后多连杆，下到宝马一系，上到宝马 M4，都是用的这一套全包。不过呢，只有前面是全铝合金的，后面就是一些钢制的冲压件了。放在现在这个年代啊，30万的车居然不是全铝合金的底盘，收出去可能会很难卖吧。但那句话说得很好，就是硬件是硬件，调教是调教。宝马就是有这种功力，你知道吗？它把这种很简单的结构给你做出了非常特别的感觉，没有一点多余动作，就是我对这套底盘啊一个算是个总结吧。你别看这辆车小啊，但是我觉得它的安定性真的特别好，尤其是侧向的这种稳定性，这是我们刚刚说到那些转向你能得到这种反馈的一个其实很重要的基石。可能原厂的避震还会稍微有那么一些妥协，但是换了 B12避震之后，你会感觉哇，这辆车那种匍匐在地上的感觉一下就出来了。这辆车在我摸到的速度里面，它的稳定性和这种姿态的保持的能力真的太棒了。宝马真的就是这么神奇，它就通过改变一下可能主消后行的角度啊，然后改变一下摆臂的这种摆放位置，甚至于方向机的这个摆放的布局，它就能用很简单的食材给你端出来一份特别好吃的菜。这辆118i 原厂搭载的是一个 N13的发动机，然后它的原厂出厂的动力是170匹，250牛米。现在经过升级之后，这辆车是有大概230到240匹的样子。我觉得每辆车其实都有自己的舒适区。那在原厂情况下，这辆车可能在80或者100以内开运动模式，把转速打到2500到4500转，你会觉得哇，这辆车太亢奋了，太运动了。但现在动力提升之后，它的区间甚至还会进一步的扩大，能够让你更好的去操纵它，更好的去享受这种乐趣。那很多人会觉得113这个发动机是2000年之后宝马最拉胯的发动机，因为它又容易烧又容易漏，然后点位还不少。但是我今天不想去深入讨论那些问题，那不是今天的重点。今天的重点，我就想让你去感受。一旦到2500转以上，这辆车它就能够达到它的最舒服的那个甜点区，你会感觉到猛然有一股力量往后推了你一下，动力一下就提升了。这个区间大概就在2500到4500的区间，所以你只要拿捏住这辆车的这个特性，你就能非常好的去享受这样一辆小小的两厢车所带给你的快乐。在弯里的侧倾真的是非常受控的 ，B12 能够比原厂的高度会降低一些，然后它的支撑力也会更好。在这里我要聊一下 B12 这个避震啊，就是 B12 它的特点其实是前硬后软的，也就是你在日常可能在那种比较细碎的路面，你会觉得它路感过于明显了，因为这辆车它就是设定成前面在你没有那么多剧烈的起伏的时候，让你的车子更加的紧绷，更加的具有支撑性，让你去更好的操控它。而当你在真的遇到一些大的起伏，比如说减速带的时候，这个时候反而它会呈现出一个比较大的宽容性，来让你更快的去通过它。那我觉得这套 B12 是很适合这一辆一系的，你感觉所有的东西你都尽在掌握的感觉。同时还要说的就是这辆车的一个坐姿，我的身高180，然后我现在的视野完完全全落在1/2的位置，并且由于这辆车的宽度其实大概就1.8米不到，所以
非常适合在这种不算太宽的路上去进行行驶，然后让你觉得你的车可以跟周围贴得很近，但是依然不会撞到，这种安心的感觉，这种掌控的感觉，真的就是只有这种车才能够提供给你。因为现在的车真的越做越大了，现在的宝马 M2、M4 也已经比 F 底盘的 M2、M4 大了1圈儿，所以这样的车子可能真的就只能属于那样一个时代。在带来快乐的同时，小一还能兼顾油耗。我家地势比较高，所以几乎每次出门都会有上下山路段，工作日还要额外再堵10几20公里。3天多下来，油耗稳定在9.5个油，平均速度正好30码。如果路况良好，一码平川，甚至能压在5个油以下。如果重庆不是全国最堵的城市之一，估计小一还能再给我惊喜。这是 F 底盘的前期款一系的外观，大家很多人会把它戏称为一个猪鼻子脸。虽然它是猪鼻子脸，但是我每次看到它的前脸，我都会感觉它在向我低吼，我很凶啊。这辆车的整个外形比例，我觉得真的无可挑剔。作为一辆后驱车，它的 L113这个位置非常的舒服，会比前驱车确实要好看那么一些，没有觉得前驱车不好的意思啊。那很多人会去选择更换一套 MTech 的这个包围。如果说你要去换这辆车的包围的话，那一定要听我的建议，去买 AN 的，或者说原厂的，不要选择国产副厂的，大概率合位会出问题。那这辆车的轮胎，我是从原厂4个205升级到了前235后255的尺寸。对于这样一辆体重1.4吨，然后200多匹马力的小钢炮来讲，我觉得它能够提供的这种稳定性真的是特别好。刚刚在动态的时候我也提到过，这也是我做了许多功课之后，我觉得比较适合我去做日常驾驶的这样的一个前后配。当然，作为一辆老车，我觉得你要显得精神，最重要的还是漆面。所以大家如果说购入了这样的一款车，或者你有这样的车，请一定好好爱护它的车漆。但是外观永远不是宝马的重点，里面宝马还给我们留了很多宝藏。车内的巧思，第一个首先就是这个座椅的高度。宝马轿车，但凡你开过之后，你应该能够感觉到它跟其他品牌轿车的区别，就是它的座椅这个 H 点，就是这个椅根儿。这个屁股根的这个位置特别的低，这个 H 点低了之后，就能够让你更好的去掌握这整个车的一个动态。在原厂的状态下，你坐在主驾，把座椅调到最低，就能非常轻松的摸到地。那这个降了避震之后的车更是，我的日常就是很容易刮排气管子。第二的一点呢，就是座椅的上翻。那这个上翻角度，我觉得其实是非常重要的一点啊，因为上翻之后，你的重心会往后滑，你的大腿就能够得到椅子椅面更好的承托。最后一点呢，就是这个电动的可调侧翼，这是一个运动版的车型所特有的配置。不管你穿厚衣服或者薄衣服也好，都能够紧紧的夹紧你的身体，让你在左右的这种重心的转移当中去更好的保持自己的一个身体姿态。这一点我觉得是挺好的。不过我觉得，如果说要更好的得到这样的一个感受，它的这个腿部的侧翼会稍微低了一点，这可能是因为我腿太粗了吧。当然，这辆车在使用的过程当中也不是完美的。目前我能感觉到的最遗憾的东西就是，第一，它的低转速的动力表现和它的异响。那它这个低扭的问题，其实与生俱来吧，算是，因为它是一个 1.6T 的涡轮机，在涡轮起压之前，尤其是在1400转之前，它的基础排量所能提供的动力是比较有限的，尤其是跟它涡轮出来之后那个力相比，差距会比较大。目前主要的一个场景就是，我如果跟了一个慢车，然后想变道打出去，再加速的时候，我得等一会儿。当然，我是在说，在普通的 Comfort 模式下啊，除了那半秒之外，我觉得这辆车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当然，你也可以全程使用 Sport 模式去激发出它最亢奋的一个状态去进行日常的驾驶，但是我不希望那个样子，我还是希望它能够更加安静的、更加平顺的，不要那么暴躁的去运行。第二的一点就是异响，这辆车的一个异响其实是被很多人诟病啊。几个重灾区，第一就是4个门的锁扣，用久了之后它会发出那种高频的那种震动声，还有就是后排座椅它不是可以放倒吗？那里有个卡扣也容易松动。这些所有的卡扣松动，我目前能够了解到的办法就是用所谓的一些胶带啊，或者说一些绑带去绑在那个锁芯上，相当于做一个减震的一个作用，但是作用也不是特别的大，可能还是得把音量放大一点吧。硬件方面，这辆车我只能说太老派了，大灯是氙气的，悬挂是弹簧的，辅助驾驶更是不存在的，内饰一半是织物，另一半是这种硬塑料。哪怕它是用皮革的地方啊，也是这种荔枝纹的，没有任何海绵包裹的，跟现在的车完全不一样。机械的东西也特别多，机械的仪表盘，机械的手刹挡把，6.5寸的车机屏幕，单碟的 CD 播放器，还有一个只听其声不见其图的倒车雷达。当然，这些里面的一部分啊，在后续的改款当中或多或少都已经被解决了，但是作为它的初代车型，确实只能这个样子了。如你所见，跟它的配置一样寡淡的，就是它的这个空间。我就不多描述了，看我坐在后面的样子你就知道了，我的头，我的腿，还有作为一辆后驱车引以为傲的这个传动轴顶在这儿，让它这个后排更加的
平淡了。刚拿到这辆车的时候，我一位大概170斤的朋友坐上我的后排，然后他就问我说：“你怎么选的这辆车？”我完全理解他问这个问题的用意。是啊，为什么？可能是因为我自己家里的第一辆车就是一辆2厢的大众高尔，也有可能是以前玩游戏的一些特别美好的体验。那总之，我觉得我当时真的就是义无反顾地选择了这辆车，并且在那之后每一天都非常享受跟他在一起的感觉。我会很喜欢给他拍照片，然后他如果生病了的话，我会带他去修，然后边修边学习。那确实在照顾他的过程当中，我的汽修知识也突飞猛进。我还非常清晰地记得3年前我从那位好大哥手里把他接过来的时候的样子。那天太阳很大，就像现在这样。大哥把这辆车的里里外外都洗得特别干净，然后我们就坐在车里，在车管所等着排队验车。大哥向我嘱咐了很多之后，突然开玩笑地说了一句说：“感觉像在嫁女儿一样。”我说：“谢谢你，我真的很开心。”